快追，会跑的豆子啊！什么？这年头豆子都进化出双腿了，那必须尝一口啊！不是，面前整整齐齐的摆满了5分豆，哪里有作者说的长腿豆子啊？不管了，先吃饱再说啊！我的天，别吃我呀！哎呀，豆子还真成精了！妖孽，看我不收了你！啊！出去啊喂！怎么还有机关呢？年轻人不讲武德。切，那我吃这边的豆子还不行吗？救命！救命！杀我！别杀我！啊！呀，这么多成精豆，话说吃了会不会长生不老啊？就你还想吃我？先想想怎么上来吧。你怎么上来，我就怎么上来啊！倒反天罡，豆子还敢大蛋了，必须给你点颜色瞧瞧啊！吃！哼，我直接就是一口闷。再来传送门里面看看。哦呦，全都是成就豆，我开滚动还追不上你们了。这不是傻蛋吗？来请教一下他，怎么才能抓到这些豆子？把他们引过来，我帮你吃。你们其实秘诀是和打猎一样，快准狠！哦，我懂了，我们要以迅雷不及掩耳之速。Nice， 8分豆，跑一个无所谓，咱们先吃剩下的。哎呦，不跑啦？那就直接把你拿下！啊！这怎么就又要重新开始了？这边的5分豆还都是假的，作者啊，你到底有没有心啊？等等，扔过去！我冻着啊！你什么？豆子砸豆子还能吃到分？累呀！冲呀！哼，这不就又2000多分了吗？去传送门看看下一个地方啊！不是，传送门也成精了啊！这里有隐藏弹板，一定要注意，稍有不慎就会被老六作者安排走到最边边，然后一个跳扑就能进去。哇，这里的100分豆田一口一个，别提有多爽了！这边还有问号豆，别吃我会后悔。切，是豆子我就得尝2口。老实了，还好作者有良心，给了我一个超绝大豆子。嘿嘿，我来了。哎，不是，我就差1步呀。没事，你开车我也开车，今天必须追上你啊！哼，这下没地方跑了吧？不是，等会儿我被豆子吃了！哈哈哈！乖乖进我的肚子里面吧！吃了这么多豆，头一次被别人当豆子吃了。老六作者，我恨你啊！半夜叫醒范特西，送他皮肤，他会是什么反应？喂，你好。你好。他居然没有生气，范真的好温柔呢，爱了，所以我决定送他一个皮肤，安慰一下他受伤的小心灵。别想多，不是这个。我剩下的好像能送你一个。啊？真嘟假嘟？把你这么晚叫起来，好歹咱们意思一下啊！你要狗还是要这个啥将军？我要。我曾经答应过，我怎么说呢？我要狗。要狗啊！好，啊，送你个狗。OK， 那我就是你的主人了。你自己听嘛，他出场动画说的就是谁也不许伤害我的主人。我就是你主人了。哎呀，本来哥们想跟你做兄弟，你怎么想当我的狗呢 ？OK， 我要给他染成黑色的。
到时候我就不说超级起步了，我就说黑狗给我上，黑狗抱我。快，黑狗我们上。你应该说主人好的主人，对。完了，黑狗，你的主人被撞了，黑狗。是谁如此大胆？角色代入了，是吧？哇，黑狗，这一关好难。何出此言？看我的！我更撞的圈。我还差最后一个。第3关也是非常的顺利呢，看来兄弟的羁绊远远不如主仆来的实在。以后你们别叫范范哥哥了，黑狗才是他最好的归宿。下次奶奶我直播，让黑狗给你们表演才艺。狗叫黑狗，有没有信心拿下冠军？必须拿下！哎，不对，什么黑狗？驯化成功。哦，好帅，我的狗！看到没？咱俩的羁绊其实不是好兄弟，应该是主仆。当咱们拿出这一套主仆组合的时候，人狗组合，咱俩就是真正做到了人狗合一。Nice。家蛋们，最后再问一句，你们觉得这个组合如何呢？哎呀，好久没找我家范范了，今天去他庄园看一看啊！走啊，范德西，去打电风。你干啥呢？没啥。刚才手里的是什么？没什么。你染上钓鱼了？钓了鱼的人都是什么样子？你不知道吗？我的老相好麻辣毛蛋刚更新就去钓鱼，10个鱼饵全钓光了，结果一条大鱼都没有。他现在人已经疯了。哎，大鱼，我马上就能钓到大鱼了。哎，删掉，赶紧打开庄园建造，把鱼塘给我删了。你现在还有救，我快点删了，已经来不及了。这周的鱼儿又刷新了。那你不如来我家钓鱼吧。啊，不是奶飞你，我家有一种超级奇特的鱼，全蛋仔岛只有1份哦。哎，范范，你人呢？我已经到了，你家池塘搁哪呢？所以说奶飞，你家到底有什么宝贝鱼啊？这么着急揭晓答案，那钓着还有什么意思啊？你该不会像上次一样自己假扮成鱼咬钩吧？不，这次货真价实，童叟无欺。好，那我去了。不是啊，你家这鱼金子做的银子做的呀，这么难钓？奶酪做的。什么？这是奶酪？对呀，给你说了是奶酪做的嘛。你就说说，这是不是全蛋仔岛独一份吧？可是谁家鱼长这样啊？哎，这你可就不懂了，放在鱼缸里可好看了。怎么样啊，范范？评价一下我家的特产烙鱼吧。我觉得我家鱼缸不干净了。凤凰蛋的一生究竟是怎样的？1岁时，别的蛋仔还在让妈妈喂奶，你却已经学会了走路。3岁时，你的运动天赋真的很棒，已经学会翻滚了。那时候你便有了自己的梦想，成为一颗凤凰蛋。6岁时，你和大多数小孩子一样，上了一所普通的学校。8岁时，你的学习成绩很差，老师的眼中只有好学生和坏学生，但你很有运动天赋，所以经常被老师安排打扫卫生。18岁那年，你浪子回头，认真苦读，考出了不错的成绩。你想报考运动学校，但爸妈并不支持你的梦想。19岁那年，你上了一所普通的大学，但在学校的运动会上，你的天赋得以展现，每一次都拿到了全校的第1。渐渐的，你的名声响彻整个蛋仔岛。21岁那年，你代表学校参加蛋仔岛巅峰派对，决定冲击凤凰蛋，结果却意外负伤，很长一段时间你都无法下地走路。22岁那年，你毕业了，因为伤病的原因，你还没有开始的职业生涯便已经提前结束。你把青春全给了凤凰蛋，最后却一事无成。离校后的生活并不理想，工作也比你想象中的难找许多。
25岁那年，身边的朋友都有了自己的蛋搭子，你随了很多份子钱。春节回家7天，爸妈拉着你见了几10个女蛋，可是你却一直不愿意结婚。28岁那年，你再也无法忍受现在的生活，决定去追逐你年轻时的梦想。你报名了下个赛季的巅峰派对，决定成为一名凤凰蛋。30岁那年，你家里摆满了奖杯，都是你前2年获得的荣誉。你打破了所有地图的最快记录，成为史上最强的无敌凤凰蛋。现在你还有一个小你7岁的蛋搭子。办婚礼时，亲朋好友来了一大堆，你抱着新娘走进了婚礼的殿堂。此时你感觉你的人生已经圆满了。33岁那年，孩子1岁了，你的身体已经不能参加比赛了，收入也自然降低了不少。你经常会头疼孩子的奶粉钱。36岁那年，老婆告诉你孩子要上幼儿园了，隔壁老王家的孩子上的蛋仔岛上最好的学校。你皱了皱眉头，也拿出6000，因为你不想让孩子输在起跑线上。40岁那年，你的蛋搭子离开了你，和隔壁老王一起跑了。你没时间悲伤，为了生活，你不得不继续加班。你的孩子已经8岁了，他和你年轻时候一样，不爱学习，只喜欢玩。你很生气，让他好好学习。凤凰蛋不是谁想上就能上的，孩子不听话，和你大吵了一架。50岁那年，你的孩子也逐渐长大，变得懂事多了。今年他考大学，你很害怕他会走你的老路，所以让他报了一个普通的大学。55岁那年，今天儿子回来看你，带回来一个年轻貌美的女蛋，看来要给这小子准备婚事了。60岁那年，忙碌了大半辈子，你现在想出去旅游，看看外面的世界，结果儿子打电话告诉你，你有孙子了。放下电话，你想到他工作太忙，于是又回去退掉了机票。65岁那年，孙子也马上上小学了，儿子打算把你和孙子一起接过去，但是你已经习惯自己的小家了。66岁那年，儿子看你一个人孤单，给你介绍了个老伴儿。也许是你一个人习惯了，儿子给你介绍的，你一个也没答应。70岁那年，这天你心血来潮，突然又想来一次说走就走的旅行，但是到了楼下后，你却突然忘记出小区的路该怎么走了。80岁那年，你用力睁开双眼，看到医生摇了摇头，身边站着许多陌生的人。你知道你的时日不多了。突然时光回溯，你回到了成为凤凰蛋的那一天，看到屏幕上的冠军并不是自己，你突然想起，也许你的人生从摔断脚的那天开始就已经结束了吧。今天刚一上线就看到了麻薯蛋的游戏邀请，收小麻薯当徒弟也有一阵子了，好像都没怎么带他上过分啊。好，那么好，今天就让你看看为师的新皮肤龙魂战神。师傅，感情以后玩是为了炫耀皮肤啊？怎么说话呢？这皮肤的手感可是非常好的哟。你看为师现在马上就2600分了，可全都是靠了这个皮肤呢。尊嘟长度，尊嘟，那你不得给徒弟送一个？别惦记那皮肤了，巅峰开始了。哦，来了，这图没玩过呀，师傅。第一关怕什么？你就在后面乖乖等着传送我。不是师傅，徒儿，你看这晋级不是易如反掌吗？赶紧传送啊！我倒想说，这地图哪里能传送啊？师傅，要不你来当徒弟，我教你嘛。刚才只是忘了，懂了吧？对，我作为师傅的天心小棉袄，就让我来给你超级起步吧。看到没有啊？这就是为师的实力。等到哪天你也可以和我一样，对每一张地图都滚瓜烂熟，你就可以出师了。师傅，那是老地图，这张新地图你会不会啊？易如反掌。首先第一点，我们开局千万不用滚动，等前面的冰墙破碎的一瞬间，就是现在，冲啊！哇，师傅，没想到你真的有东西啊！什么话这是？感情你拜我为师不是看上我技术了？没有，我的意思是，师傅你的其他方面更诱人。我又不是吃的，你还馋上了。OK， 决赛，这才是为师的舞台啊！
被撞了，我们直接滚动滞空接一个传送，哎，救不死。师傅，咱不管我，一个人就跑了呢。救命！救命！别杀我！别杀我！啊！别杀我！别杀我！You say you put to me every day。啊！杀我！别杀我！啊！别杀我！别杀我！救命！杀我！别杀我！啊！可恶，差一点点就要夺冠了。没关系的，麻叔，你的修行之路还长呢，以后机会多的是。哎，师傅果然变菜了，下次居然还想让我带他，太过分了。啊！滚出去！不过如此。